you look surprised when we've done this all before. I'm not sure the highs really make up for the lows when words don't work and I get hurt somehow. I feel like I'm the worst manipulation overload, but babe, this time I'll steal the show. 大家好，欢迎收看玩车大麦克。Lexus 的 RZ 电动休旅车小改款出现了。那么在小改款之后呢，它推出了510的豪华、510的旗舰，以及我们今天试驾的这台5501的 F Sport 运动车型。它不论是在动力的强劲度，或者是它在底盘操控，甚至是方向盘设计，都和以前非常不一样。那就因为在动力和操控上面有非常大的进化，所以呢，我们今天先来进行动力操控的试驾。在我们之前试驾 Lexus RZ 这个4501车型的时候，就小改款前哦，它的动力其实就不差了。它的前面、后面都有电动马达，前面马达是204匹，后面马达是109匹，那它的重效300出头。但是在小改款之后，尤其是在这个 F Sport 车型，它的前后马达的动力呢都提升到了227匹。之前是前大后小，现在呢是前后加大，但是维持一样的这个输出水平，也就是说，他们透过这样子的前后一致的动力呢，拥有一个更均衡的输出表现，同时也提供更4轮驱动这样子的驾驶感受。那在这一次的小改电力系统架构上面，最大的不同呢是这个马达呢增加了碳化系的技术。简单说，它就是让整个电器的系统呢能够有更好的这种放电的效果，让马达拥有更强的功率。另外就是电池的容量呢，增加了大概5.6度，电池容量呢现在已经达到了76.96千瓦小时。那自然它的续航里程也提升了，原厂的数据是大概提升了17%。那如果是 WLTP 的数据的话，它的续航力呢能够达到450到470公里左右。那我猜啦，就是F Sport 这种动力比较大的车型呢，应该在摸到大概450。就算你再打9折，也大概要接近400公里。虽然他们有提供中效扭力的部分了，但是我们知道的数据是前马达跟后马达各有27.4公斤米的扭力。那么 RZ 5501 F Sport 呢，同样具备了多种的驾驶模式，它有 Normal， 它有 Eco， 它有 Sport， 然后它有 Range， 也就是这种长里程，就是低能耗的这个模式。另外它也给你 Custom， 也就是我们说的这种个人化的设定模式。因为它的动力很强大，即便是在 Eco 这种经济或者是 Range 模式，它都能够提供一个蛮饱足的动力。那一般使用的状况下，当然就使用 Normal 模式。Normal 模式是比较均衡的，电门踩踏的这个力道回馈其实也算是蛮活泼的，力道给的也相当的足。但既然买到 F Sport，你一定得要享受到它最大的功率输出，也就是来一下这个运动模式。在运动模式下，它的动力输出、转向辅助以及4轮驱动系统，通通都是呈现这个Sport 的设定。在同样的电门量下，它可以提供更快、更饱、更强的这个力道加速感。那它里面会带一个淡淡的虚拟音效，让你更能够掌握目前这个动力输出的状况。但是最棒的是什么？在 RZ 小改款后的这个5501 F Sport 车型上面，它增加了 M 模式，也就是虚拟的手动换挡模式。进入以后，它就会变成这种手排的模式。那整个手排的换挡动作呢，是透过这个方向盘后端的这个换挡拨片。那如果你不是在 M 模式的话，这个拨片的功能就是动能回收的这个力道调节，你调得越大，它的这个电机刹车的效果越强。好，那我们进入到手排模式后呢，车舱的虚拟音效也变得不一样，它变得比较运动感，声音变得比较大哈。它其实还是一个比较科幻虚拟的音效，它并没有模拟一个真正的，比方说 V6 或 V8 引擎这样子的声音其实你可以听得到哈。叭叭，还是有那个换挡的动作，甚至连换挡的顿挫通通都有。最有趣的它是会断电不能讲断油也就是如果说你在同一个档位下超转了，它自动会把动力输出，还有点刹车的效果，它自动会把动力输出切断，让它呈现出像油车这种断油的设定。这一切的模拟都非常的像这个传统的油车，而且是传统的性能车。那透过手排模式在山路上面驾驭，哇，那真的是
其实是蛮过瘾的。利用它的底盘悬吊部分呢，它采用的是前麦花臣后双 A 倍的设定。这个我们知道 Toyota 在这个进入 TNGA 这个底盘世代以后，他们也特别强调他们拥有一个比较好的操控性能，以及比较好的悬吊结构设计。那同时在小改款车型上面呢，它还是拥有一个这种所谓的主动式悬吊阻尼控制系统。其实简单说就是这个频率响应的悬吊系统，但它现在已经来到了第2个世代。这个悬吊系统是机械式的，它会感应路面震动的频率。比方说你现在是充满了碎震的这种状态下，它的避震器呢就会刻意的放软，让你感受到比较舒适的状态。但一旦感应到路面的震动频率波长是比较长的，也就是比方说你在激烈驾驶或是在高速行驶的时候，它的避震器阻尼呢就会自动的变硬，让你在过弯或是在高速奔驰的时候拥有更好的车身稳定性。另外我要讲到一个非常大的重点，也就是它的方向盘。在 F Sport 上面的方向盘呢，刚刚讲到它有点像是 Tesla 的这个 Yoke 或者是 F1 式的这样子，比较说真的只有2幅，而且上下缘通通切掉的这样科幻的设计。那这样的设计除了看起来非常科技之外呢，因为上面没有这个方向盘，下面也没有方向盘，都缩得很窄哈，让你在这个观察仪表板的视野变得更好，同时让驾驶的腿部呢也能够拥有更充裕的空间。那你会说这种方向盘如果要做大幅度的转盘哦，那不是手忙脚乱嘛？因为抓不到，没有那么多的这个，不是一个圆形的哦。事实上呢，在这个方向盘上面的转比设计得非常的紧凑，已经几乎是像赛车一样了。它的方向盘的左右死点呢，基本上就是各半圈而已，半圈多一点点。它的数据上面显示的是正负200度而已，也就是说，你车辆进行大回转的时候，你的双手根本就不需要离开方向盘。你看，我现在就示范一个路口回转，好，到达它的左死点，直接就回转过来了。这是 Michael 试驾了快26年哦，试过这么多车以来，基本上在市售车上面没有体验过的设计。那么在这个转向比极为紧凑的特殊方向盘，然后强大的动力输出，以及有这个带这个更运动化设定，因为在 F Sport 上面它的阻尼是更硬的。RZ5501 F Sport 在山路上面开起来其实非常的过瘾，基本上你可以把它当作是一台性能休旅。那么它的弯道极限呢也相当的不错，尤其是你在这个手排模式下哦，你需要自己控制这个档位哦，然后档位再带点顿挫哦，声音也比较凶猛一些哦。哇，你看它这档。它其实开起来基本上像是一台性能休旅车。那么这个造型奇特的方向盘呢，也使用了比较高阶的线传式设计，也就是它后面其实是没有方向基柱，没有这些连杆的，它完全是透过讯号去传导告诉前轴的这个方向机要它转多少度。但在实际上面开起来哦，你可以发现它们的一样的反应作动快速而且准确。就整体来说，它不论是动力的强度、转向的敏捷性，还有这个竞速性等等的，都有非常出色的表现。但唯一我必须要提醒这个未来可能的买家，它这个方向盘的设计，包含尤其是它的转比，是需要颇长时间来适应的。尤其是当你停车的时候，或是回转的时候，它不需要你放开你的双手。那同时在激烈驾驶的时候呢，方向盘也不要转太多，以免它会造成过大的转向或者是车身的晃动。有这些有趣的性能设计，但还是得靠驾驶人自己经常的练车，和这个车子更熟悉。那同时透过精进自己的驾驶技术呢，让这台车能够彻底发挥它的功效。那么接着我们来看 RZ5501 F Sport 车型，它在外观上面与其他车型的不同哦。简单说啦，虽然是小改款，但是它的车型，因为我们知道小改款之前其实造型就非常的前卫哦。它在造型上面没有非常大的变动，主要呢就是车型不同，下巴侧裙等等上面有一些不一样的设计。那我们以 F Sport 车型来说，跟旗舰版的差异呢，在于它的下缘，它的下巴的部分呢变得比较运动化。那同时在这个下巴上面，你可以看到它多了左右2个的这种进气口的设计。那么在中央前脸的部分呢，也给你大面积的这种黑钢烤的材质包覆。那么头灯标准配备了远近灯合一的 LED 头灯组。那么里面也内建了远光灯的自动切换功能。那么 F Sport 车型呢，同样也给你的这种所谓的单色以及这个凸痛双色的设定。我们今天试驾的是双色的设定，
也就是这种有点灰色搭配黑色的这样子的交织，也就是在我们所谓的前箱盖上呢，拥有非常大一块的这个黑色的烤漆，车贴都不用去贴了，它就给你一个有点像外面改装或者像赛车这样 style 的这种车头造型。那么里面也内建了远光灯的自动切换功能。接着我们来看车侧的部分哦，首先在 F Sport 车型上面，它用的这个轮圈的形式啦，就会变成是这种比较多黑色的这样的造型。那这个整体设计呢，也因为它是电动车哦，它的这个孔洞部分不多，呈现出来的是这种电动车低风阻的设计。那它的尺寸达到20寸，而且是采用前后配，因为是 F Sport 车型哦，这个前窄后宽的前后配车胎设定呢，能够为车辆的整个操控呢带来更敏捷、更稳定的这个效果。那它前后轮胎的尺寸呢，分别是前胎235/50R20，那后胎是255/45R20。另外我们看到车侧呢，包含轮拱、侧裙，通通都是这种黑钢烤的材质，不过并不是 bling bling 发亮的那种，它稍微有一点点这种雾面感，也让这整体的质感我觉得会变得更好。因为刚刚提到它的车身呢是这个凸痛双色的设定，因为可以看到它的车顶也都是黑色的，那跟这个车外后视镜黑色的，还有侧裙黑色的、轮拱黑色的，整个融合在一起呢，它的这个跑格格外的鲜明。另外我们看到它的充电设计哦。它的充电口呢是位于驾驶座这也就是左侧的叶子板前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规格呢是快充的话 DC 的话是 CCS1， 那如果是慢充的话就是 J1772。这一点呢和之前小改款的设定是一样的。不过之前有听说国外可以把这个特斯拉的系统拿过来用，但显然在台湾没有这个规格。那同时它在 B 柱之后的车窗哦，乃至于这个后挡风玻璃也都采用深色处理。接着我们来看到 RZ 小改款之后的车尾造型哦。因为今天试驾的是这个5501的 F Sport 车型，所以呢，它和旗舰版就是它下一级的车型主要的差异在于它的这个后下的这个包围是采用一个专属的运动化设计，它包的比较大哈，我们可以看到有像分流器的感觉，也就是黑钢烤的运动化套件呢，把这个整个车尾下缘都包紧紧的。那另外在 F Sport 车型上面呢，你可以看到它多了一个小尾翼就在这个后挡风玻璃的这个跟车身的中央这个部分，这让这个整个车尾看起来更活跳。那同时呢，它也保留了之前的这2根小的这种扰流翼那么据原厂所说，这2根小尾翼不只是看起来造型很漂亮，它同时呢还是能够兼具一些扰流的效果。那么说实话，在小改之后的板件灯组在车尾部分呢，其实都基本上维持和小改前一样的设计。但我们知道，其实小改前设计就够漂亮，尤其是它这个贯穿式的尾灯组，让整个车尾看起来科技感十足。那么原厂也强调，在这个 F Sport 套件的加持之下，确实它对于车辆在高速行驶的这个稳定性以及扰流是有它的效果存在的。刚才我们的摄影同事也和我说，其实看起来蛮有这个 Lamborghini Urus 的这种感受，是有一点。好，我们先来看它的行李箱空间它的行李箱空间维持跟小改前一样的设计。现在看到的行李箱容量呢是522公升其实它这个容量蛮大的，而且够宽敞。四周的这个线条也算平整最主要是在靠近你的这一段呢，它2边侧边有拉开来，可以让你放像高尔夫球具这种比较横、比较长的这种物品。那它的底板下面呢有置物空间，这空间还不小，容量不小。除了能够放这个充电线组之外呢，包含你行李箱的帐板以及天窗的遮阳板，通通都可以放在这个里面，这相当方便。那如果把后座6/4分离的座椅前倒的话，它的最大置物容量可以来到1451公升。说实话，数据上不是非常大，但是你从视觉上面看起来，它其实可以放不少东西。那我认为它为什么容量比较小的原因呢，主要还是在于它的这个椅背前倒的时候不能放得太平，还是有一点斜度，这会影响到它蛮多的置物空间。另外呢，小改之后的 RZ 呢，也拥有这个 V2L 的功能。你在行李箱的这个左侧的部分，你就会看得到一个 AC 的，就专门的家用插座的，有3个头的玫瑰插头，它可以直接供给最大1500瓦的电力，也就是可能像吹风机或是比较高功率的用品插这个地方都没有问题的。所以整体来说这个小改款之后的 RZ 呢，它的行李箱以及它的机能变化就中规中矩，但是也非常实用。我们来到了Lexus RZ 的后座空间它是电动车首先我先讲就是它的底板确实位置比较高那座椅的位置偏低一些，所以导致如果说我把脚往后放
它的这个脚部的曲折会来的大一些，但是呢，你可以稍微把脚往前放，它还有一点点空间了。这样子做起来会比较舒服。那我们看到它的纵向空间，这前面已经是按照我的身高大概178公分调整了。它后座的纵向空间，哇，这是快要3个拳头这么长的一个距离，它的纵向空间非常的了得。这让我想起了 RX 车系等等，也同样可以给你一个非常好的后座空间。那么横向的部分呢，它的车宽其实也不错哈，所以也可以带给你一个比较宽敞的横向。那即便坐3个人呢，我觉得它的这个压迫感应该还不算太重了。那因为它是电动车，所以它的底板呢不敢说完全平，但是算是挺平的，也因此你在左右移动的时候会比较方便。那么后座呢没有独立的恒温空调，但是有独立的出风口，然后在出风口下方呢提供了左右双座的加热的调整控制，以及2个 Type C 的充电插口。然后在最下方比较有趣的就是它有 V2L 的，就是对外供电的设计。它这个最高功率可以达到1500瓦，也就是说你在后座呢也可以直接插这个电，包含可能吹风机、吹头发、打电脑等等。那么后座椅它整体的设计包含它椅背的斜度我个人认为是刚刚好，它不会过斜，但也不会过于直挺，会让你在这个长途乘坐的时候可以拥有更好的舒适感。那座椅的这个椅垫材质等等的，虽然它并不是用上真皮但是实际上触感也不错。椅子内部的填充设计呢，也是属于这种 Lexus Style 的 Q 弹式，带一点松软的感觉，坐起来比较有这种家里高级沙发的味道。那么头部空间部分呢，因为有全景玻璃车顶所以它的头部空间还不错。另外就是我刚刚讲到的，因为它的座椅是比较低的，也因此呢拉开了你这个头部跟车顶的距离。另外就是它全景玻璃车顶的部分，从车内看呢，它是分成2块的这个对外的这种视窗。但在小改款之后呢，它把玻璃的这个颜色加深了。那园长强调，在改用这种深色雾化玻璃之后呢，它头部的温度能够有就大概降低14% 这么多。那这也会是一个非常有感的小改。但如果你还是觉得热没有关系，因为在行李箱的这个底板下方呢，其实也直接提供了2块，也就是这个车顶玻璃的挡板。虽然说是手动的，但是操作很简单。那我们现在进到了 RZ5501 F Sport 车型的车舱，它的车舱说实话会比它的外观造型呢拥有更多的改变。先看到的就是它的座椅。它的座椅呢，当然还是原本保留了前双座的8项电动调整，然后驾驶座附这个2项的腰靠设定。但是因为这台呢是新增的 F Sport 车型，所以它的座椅的形式呢跟之前完全的不一样，也跟这个后来的这个510的旗舰版也不同。它的座椅的造型更运动化，同时在2侧的这个支撑性不管是脚部或者是腰部的支撑性都变得更好。那同时呢，它给你这个材质叫做 Ultra Suede。这样子的人造麂皮的这个材质包覆，让这个运动感变得更强。F Sport 车型的椅背这个地方呢，还有这个打孔设计，虽然不是真皮，但在视觉上和触觉上的质感都很好。尤其是支撑性让我觉得很棒。那整个仪表控台的线条铺陈呢，是维持跟小改款之前差不多的式样。那主要它给你了一个大约，它没有给尺寸，大约7寸的仪表板。以及一个14寸的大型的中控触控萤幕。但说实话啦，在这个仪表板这个部分，这个解析度稍微有点弱，看起来糊糊的啦，看起来好像有点失焦的感觉。这个我觉得真的是应该在这个上面再强化一些那仪表板上面有一些功能呢，都可以透过方向盘上面的这个电容式触控的按键来进行调整。那么14寸的中控触控萤幕呢，解析度就好得多了。那同时触控也算是灵敏。尤其是里面的界面呢非常简单，那透过这个左列的主要功能呢，再进入细项，那你可以轻松的进行许多的功能调整，其中包含这个驾驶模式驾驶辅助主动的这个音效控制那么萤幕的下缘呢，就直接切割为这个独立的这个空调的控制界面。所以简单说，虽然它的车子里面的按键不算多，但是在一个简单又直觉的设计界面下，非常容易轻松的控制里面所有的这个系统功能。另外，这个 Ultra Suede 的这个人造麂皮的材质，也同样的运用在它的整个这个车门的门板上面。那在门板上面的 Ultra Suede 材质呢，还被融入了这个雷射切割的条纹那如果搭配车子的这个64色投射式的氛围灯呢，在晚上呢能够呈现不错的质感。那么在 F Sport 上面呢，还有很多运动化的设计。除了刚刚讲到的椅子之外呢，它的踏板也是给你这种类金属的踏板，
让这个整个运动氛围变得更强。还有一个最大的重点在于它的方向盘，它给你的是这种两幅式的特斯拉或者是 F1 赛车这种两幅式的运动化方向盘，这点真的是让整个车舱变得超级帅。刚开过来的路上呢，我甚至觉得回味到我小时候的这个李麦克他开的那台霹雳车也是搞这样子的方向盘设计。那这个方向盘的尺寸其实相对的小哦，这是原厂为了要让 RZ F Sport 车型呢拥有更强烈的运动感以及这个操驾的手感。那后面所有的包含拨片、雨刷以及灯光等等的调节呢，全部都缩小在这整个这个比较小的盘径里面，所以你整个操作呢都不太像以前传统手指要拉比较大的范围，它全部都在小小的这个范围里面操作，是会需要一些时间适应。它在整个转向啊，还有它操作部分和传统是有很大的不同。那么 RZ5501 的 F Sport 车型呢，也拥有非常多的科技豪华配备。比方说双区的恒温空调，非常多的，至少看到有3个这个手机的 Type C 的充电插口。在前座的部分呢，它用的是 PD 的这个等级，也就是说它就是快充插孔，可以提供更高的瓦数。那同时可以支援，比方说像笔电比较大型的 3C 用品使用。另外就是包含 Apple CarPlay、Android Auto 的这个无线连接啊，还有 QY 的无线充电座，都是它的标准配备。那我们也看到了，它有全景玻璃的车顶。那么这个车顶呢，同样呢，它也拥有这个电子遮蔽的功能哦。你轻轻按一下，它会变深这个颜色；再按一下，它会变成比较浅的这种遮蔽的效果。那音响部分呢，同样的，它还是搭载了这个 Mark Levinson 整合了13支喇叭的这个高阶的环场音响系统。那实际听它的效果就 OK 了，说实话，但你只要不是发烧友，应该都可以接受。而且呢，在小改之后呢 ，RZ 也把这个车内的数位后视镜列为它的标准配备。就整体来说啦，小改款之前的 RZ 就已经够前卫了，在这个小改之后，加上又是 F Sport 车型，让整台车的不论是科技或者是这个运动的气息都来得更好、更强烈。好的，试驾完了 Lexus RZ5501 F Sport 车型哦，我个人是还蛮喜欢这款电动车，尤其是这个 F Sport 车型呢，它的这个方向盘是非常特殊的，而且它也整合了这种虚拟换挡的设计，让电动车开起来不仅强劲，而且整个操控感不会这么的单调。那重点还是售价了，电动车其实在今年并不是这么的蓬勃哦。那我们看到像 Toyota 的 BZ4X 呢，它的小改款竟然爆出了128万的价格。那事实上，在 Lexus RZ 小改之前呢，也是去年底的时候，它推出了100台限量的旗舰版车型，售价也压到了230万左右。因此呢，我们大胆的预测，在这个 RZ 小改款之后，从这个510的豪华版、510的旗舰版，乃至于现在我们试驾的这个5501的 F Sport 车型呢，它的售价应该也会推得非常的漂亮。我认为在510这个阶段，大概会在这个230万上下了。那实际售价如何？我们当然希望这个和泰能够在正式发布的时候再次给我们惊喜了。好的，那今天的节目就到此告一段落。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订阅、按赞、分享，并开启小铃铛，给玩车大麦克多一点支持。那如果您对这台车或者是对节目有任何的意见，也请您在留言区留言。玩车大麦克，我们下次见，拜拜。